弟，也是第一个来的，也是唯一一个来的。嗨，各位，今天来吃，继续吃昨天没有吃完的水梨。对，好吃哦。今天有比较凉，你们有感觉到吗？今天很凉耶，好凉哦，完全不用开冷气耶。然后兔子有点闷闷不乐，可能因为我刚回来的时候没有怎么陪他。拜拜。那马上给他饼干，他就开心了，刚刚超开心跑过来。Hello 企鹅 ，Hello 奶奶，奶奶，水梨。吃，水梨真的好多水分，不讲废话，因为呢，你很渴的时候，你吃到它，你就觉得哇，好像补充，好像补充了一口，就是喝了一口水一样，对，好爽哦。对，我在讲废话耶，水梨很多水，很脆，对啊，很脆。对啊，水梨啊。对啊，水梨大胜苹果，我自己也觉得。那你们有吃过冰梨吗？就是把它冰坏，就真的把它冰到坏掉，但不是那种很酸的那种坏掉，而是冰到它的皮变成咖啡色，然后你再吃它，它就会很烂烂的、软软的那种，好像有这个吃法。冻梨可以去看看，在 YouTube 找。我也没有去过那种吃法。绑自己开心的。先吃完这再绑。鞭子啊，不是那种川菇那种。春，哦，
它自动随便播放，然后播到这首歌，赞啊！没有低马尾。好饱哦！我刚刚超饿的，然后有点晕，然后马上吃了一个，点了一个东西吃。我真的是很少会饿成那样子，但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有点吓到。对，然后你特别饿的时候，你还会想吐。对，这不知道为什么，这很奇妙的想吐。但明明是饿，不是太饱，是饿哎、欸。我刚吃啊，我昨天也有吃东西啊，那可能太早吃之类。血糖太低，对啊。我很常血糖低，然后血糖低的那一刻、那一瞬间，你就会觉得肚子很痒，什么都很奇怪，然后很没力，然后呼吸会很喘之类的。那马上要吃一些甜的东西，去补救一下这个血糖的部分，血糖量。对，所以大家要注意这个，这血糖低的话，一定要赶快吃点甜的东西。对，头超晕，然后肚子超痒，不知道为什么肚子会痒，但反正就是很痒。Puzzles 的制服真的很好看，嗯，这样呀，嗯，枪只是第二个大脑。因为饿的时候就会发出一些讯号，然后因为你血糖低的时候就会肚子就会痒。对，我不要。对，看着情节很可笑，再一次把爱能给他，还有什么值得期待呢？因为故事情节何必接下一页，像个小个小孩不懂遇见小小游戏就等爱，就算那片音乐哭 can't even admit I miss you I feel like cursed the villain and promise missing my pants，反正一开始就不是我的，何必像失去了依依不舍，认得世界上真的又见识准认。哎，唱错。嗯，不要到你的悲哉，有时不要打过来，对你的崇拜浪费别人对我的爱。Yeah yeah yeah, don't give up, just will love you. 什么？
握手会，我有一年我有穿过 The Puzzles 的制服，我记得我有，好像是四单的时候，五单的时候，对不起，五单，哦，五，咦，四单，忘记，四单，四单，对。坏了我放弃谢谢谁，我以为有机会，我以为可能会，我以为我不会为你心碎，对，全都是我以为，全都是我以为，哎呀喝个好口，是不是可以说四单已经隔太久，忘记了，我怀疑你在偷臭，什么咪咪头，太短，但我蛮喜欢的，没有啊，只是我刚刚在放马吉斯凯，就是他自己放到马吉斯凯这首歌，所以就讲起哎，乐团制服很好看这样子。I'm having hella good times in my dream. It's been too long, it's been too long. I just need to spend some time on my own. In my dream, my dream. All I see is your face and I can get enough. On my own, my own. And I'm falling in love, no I can get enough.你跟契尔在椅子上以为自己眼花，笑死！对，我们交换衣服，然后他的衣服超小的，跟你说，他瘦到一个。真的是我快穿不下了。哎，塞进去，一下就可以接掉。很意外可以塞进他的衣服里面，毕竟我有内内。啊！这个没了，这直播不能存档，疯掉。哈哈哈他有，女生都有，好不好？莱恩改名字了，莱恩变成莱恩是 lion， 呜呼 ，one two three four， I still remember how our story begins。我还记得每个山的下雨天，第一次与你雨中相见。I got you now, I was expecting you came into my life just like that without a sign。耶！直接拿昨天名字来用，很好用啊，跟小迪一样，我也很好用，我是个工具人。
而且我是那种用完就可以丢掉的工具人。开玩笑，不是，不是。给你我的真心，我的爱，我的命，请你真心对待我的情，我的 queen。I promise you girl， 幸福的每一天 ，yeah， 感叹的 world 对你的疯癫 ，yeah。我想问 ，Red 会来那个吗？四周年吗？大家丢掉我浪费，没关系，你也不用给我机会。反正我还有一生可以浪费。告诉你，我根本怎么保持距离？能够忍受我的麻烦，又只能和着你有你。有的在对的，还在猜的，没有在担心人心。那你会来礼拜六的见面会吗？不要犹豫来，你不来你真的会后悔，跟你说真的。如果你是推显离奇的人，你不来你会后悔，你会哎呀那种，哎呀那种北北那种，哎呀我呀那种。五周年，五周年，展望五周年是什么意思？所以你明年才要来哦，志玲哥，你明年才要来哦，明年，好宝，今年去不了，哭哎。大家真的很期待 fan meeting， 对呀、啊，对我也很期待，跟你们说，必须要来的 fan meeting。五周年听说活动规模会比较大，你猜的？我跟你说，现在一切太早了，说的太早了。我也不知道，因为我也不知道五周年会是怎么样，因为是明年的事情。被我诱惑到不能不去，对啊，真的 fan meeting 不来真的会后悔哦，真的哦。我只是给大家一个善意提醒，因为 fan meeting 有很棒的东西，对。冇错，浩然，你讲得啱啊！听说五周年办在小巨蛋，笑死！那你要不要说？听说下一单 Santa 是谢帝奇，你这样你可以听说一下吗？大家可以听说吗？没有啦，我应该是没那么的会有 chance， 所以我就是我在。当个开心偶像就好了。因为北京说那小巨蛋机会好像比较高，这种东西是那种笑完会哭的那一种，但我觉得我蛮喜欢这样子，北极星那样说的，谢谢你。天哪，我很喜欢哎、欸，好好笑哦，很那个，很棒，因为。必须要，就是有些事情，是对。北流跟占星哪个机会高？北流吧。自招最高警戒，对。那不如再大一点，大巨蛋，那也是大巨蛋机会比较高。天哪，我真的是自招能力点满，我还蛮。我现在是一个很，你可以随便拿我开玩笑的人，因为我觉得这样很有趣。
哎，我要绑头发。Hello， Oscar， 上班加油。自嘲，对不起，自嘲。招，但招是什么？招，嘲讽，嘲讽，嘲，无照哎。班长。You're a crush, you make me too high. You need to say goodbye. You apologize, cause it might be no. Be alright. 哎呀，好饱！吃水梨真的超级饱了。醒来。小林奇住在你心里，不管在哪里，我还是我。据说五周年办在香港，要不要来啊？办在香港要不要来啊？敢不敢来啊？啊！香港你去笑死！香港鸡巴多少钱？天哪！你们真的太用心了吧！就算是我是那种就算你是骗我，我也觉得很开心的人。对，女生就是喜欢听承诺，就算你做不到，就算你是骗的，还是会很快乐。对。去香港要去办台胞证吗？不用，就是我觉得就算你们就是可能说啊，不管你在哪里我都很喜欢你，都嫌你气，就算你们是骗我的，或者是你们是做出一些做不到的承诺，但是女生听到这是很开心。对，现在很容易抓走，不要，小心，不会，你能被我抓走，抓进我心。但是我不是骗你的，我知道，我知道你们不会骗我，没办法骗你，因为是真心。难道你是真心正的小子的朋友？女生不喜欢被骗。女生看是什么事情啦，如果你真的是好，来分析一下，就是如果你明知道这个事情你可能做不到，但是你又说比如说我会爱你一辈子的之类的，当下如果你是那种被爱情冲昏头脑的女生就会很开心，就算是骗的也会很开心。但是如果你说的是那种啊，我有机会下一次带你去吃明明可以做到的东西，你没有做到，女生就会生气。但是如果是那种不管你变怎样我都很喜欢你，不管多久我都那么爱你，不管有没有在一起很久我也会很爱你之类的，这种东西就是很比较虚无的东西，你去跟自己的另外一半说，我觉得女生听到都会觉得啊，心里会融化。对，因为这种比较虚无一点，但比较真实的东西，你带她去吃东西，吃冰什么的，吃什么的，带她去迪士尼玩，这种东西明明可以在现实世界是可以做到的东西，你没有做到，这都会生气。对，所以其实要看什么事情，对，要看什么事情，什么类型的东西啦，It's hard to speak, mumbling my poetry, but talk is cheap. You're about to say all the things, no need to fear, cause the crew is here. It's like you're free. 还是要看个性，还有看什么事情。对，真的对吧？有钱，怎么很了解？哎呦，怎么有经历过这种东西？哇哈！但其实我觉得。就是你男女关系啊，就是你一定会遇到这种问题，遇到一些可能什么承诺啊，然后一些很明明做到了但又不做，然后对方生气什么的，这种事情一定会遇到啊，对不对？
所以呢，你们要看是什么事情，如果答应了就必须要去做，不然真的很会难过。对，你是说美食这有时永远记在心里？如果你是那种可能是什么受伤啊，擦伤一点点，你说你就说没事，那这真的有可能是没事，对。但如果是那种什么职场上面啊，学校上面遇到一些难过的事情，然后女生说啊没事，这样就一定有事，对。但如果是什么受伤、皮外伤，她说没事就应该是没事，对。最害怕被迫做错承诺，正常人不会逼人家我要承诺你什么什么，正常不会这样子吧。烫伤都好了，会有疤在这。对，我有磨那个去疤膏，但是磨了两天没磨了，哈哈哈哈。我觉得有一些承诺就相信一半就好了，不要放太多在上面，不要放太多心在上面。比如说可能你们那些就是男女之间的承诺就不要看得太重啊，比如说那些可员工跟老板的东西就不用看得太重，对，真的是不要放太多心下去。嗯，谢谢瑞爱姐的梦幻烟火，谢谢。下次再见对你来说是沉重的话，万一途中自己也是啦，就是对啊，下次再见这种东西就是哈哈所以再见哦这样子而已啊，对对吧。但有时候你对一些你比较看重的朋友之类的，下次再见这个是真的会有那个很想要下次再见的感觉。嗯，对啊，有些话真的是听听就好了。嗯，本来就不应该承诺自己办不到的事情，对，没错，契儿你说的对，这是重点了，重点来了，本来就不应该承诺自己做不到的事情，但是如果你是做得到的，比如说我下次带你来吃冰，下次带你来吃抹吉，下次带你来，来这边喝饮料什么的，就要做到，这么微小的东西都要做到了，对，怎么那种我会跟你好一辈子的什么的那种，就不要放太多心上面，绝对不会有这种东西。一堆人跟我借卫生纸也没有还我啊，我现在真的恨不得大家用卫生纸丢我，丢我，可以用卫生纸丢我，借我卫生纸的人都要请用卫生纸丢我。对啊，说出口做不到代表那个人没有信誉，没错。就像我的话，因为我知道我讲出来了我都一定要做，所以如果就可能有什么舞蹈啊什么的我们大家还没练，但是下一次要练好的话，我就说好我会练好，这样子我就会去练，我就会有动力去练，因为我答应人家我要练，对，是这样子。所以呢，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来看 Fan Meeting 哦，就是9月24号，对，那大家记得，就是因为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看，很精彩。嗯，信用才是这个时代的硬货币。我真的觉得切尔这有时候就是在直播上面可能比较少会打字，但是每打一个字都是金句，金句王契儿，你真的是金句王哎！今天封你为金句金契儿句王，金契儿金句王，金句契儿王，契金句王儿，契金句王儿，对，金句。真的是金句王，金句王，哎呀，飞梦幻地板。
看过太多信用破产的人，我也面对过，也看过很多信用破产的人，但我还是会相信他们，因为我太笨。每次人家说什么我都相信什么，所以现在其实我已经是变成那种不管人家说什么我都半信半疑的状态。对，就这样。而且有一些广告真的是游戏广告，你点进去那游戏根本不长那样子。这种广告真是信用破产。还好你对本来对大家都半信半疑，那你对我四年，你对我还是半信半疑吗？亲爱的国树，请说出你的看法。哎呀。你也是半信半疑，连点牛肉都点半斤半肉。我连来看演唱会，我也是半坐半站，要不要这样说？到时候你们来看四周年，大家都是这样子半坐半站，累死了，累累。敢不敢啊？敢不敢啊？这是半蹲啊，对啊，半蹲就是半坐半站，然后你们就会很累，然后你们的大腿肌就炸裂。然后每个人走出墙外的时候都是这样子，这样子脚是这样子，这样子走。人生也是半醉半醒，还想要站着看表演，唉，太可惜了。你一站，你就会被赶出去，所以还是不能站，先不要站，站起来会被拍肩膀，然后你。你这啊，他拍你肩膀，你就回头，就拍他肩膀，我就回头继续看啊。生血买生血证，半退半就。拿生血证也是拿一半这样吃。哎，你们坐在哪里？四周年。还可以买票，现在见面会也是啊，所以大家如果还没有买见面会，我推荐大家真的去买见面会，去买见面会。我哎呦，忘了还有明天，明天是什么？明天什么日子？明天21号啊，20号什么日子啊？拉巴拉呀，礼拜六见。第二排一楼，想看二楼的风景。C 排蛮前的耶，很前的耶。我的右边。我这次，的站位通常在你们的，就是舞台这样子看嘛，这样子看。哎呀，我怎么说啊？这样有点镜像，对不对？想一下哦，它在你们，反正就是你们坐着看表演，就在左边，对。坐着看表演，你们坐着，你们观众的左边，所以你们坐左边的人可以，就是，就是可以多看到我一点点，对。然后见面会的话，我主要会站在两边都会站到，所以没关系，对。想一下哦。
但我主要都是看舞台的左边啊，但右边会也会到那边，但这一点点而已。对，主要是在舞台，你看舞台的左手那边。对，那好像买对边，买对边是这样的、啊，买不到对边就有点，嗯，我也嗯。去跟你对位商量一下，看你对位的那个推是谁。如果你们真的刚好你们的推就是都在另外一边的话，那可以换一下吧。嗯，对，毕业控我坐在那个舞台看，哎，坐观众看舞台的右边，对，但这次我是左边比较多。嗯，对，这是在左边。耶，真的？那为什么有个洞在这里？我好爱这首歌哦。You know that I mean when my heart's been made for someone else. Your eyes are doing naughty butterflies. Uh-oh, uh-oh. Maybe she might let me go. 嗯，我真的比较期待这次的粉丝见面会。嗯，希望大家也可以期待，真的值得期待。是大家都推这个吧，对吧？大家都有在推，说这是大家一定要来粉丝见面会吗？每个人都在直播这样说吗？已经太多成员推荐见面会，真的。那是 T 组还是 P 组的？应该是 P 组比较多吧，因为我们感觉比较多元化一点。好像有听说大概变的内容，对，不是 Team P， 是 Uni P，OK，、okay? 是 Uni P， 两边都有听过哦，棒。对啊，对，重新分组啦。但我们见面会好像没有卖很多。Uni P 的 Uni PP 屁股的 P， 因为那个啊，面面他原本是 Daisy 的吧，但是他现在去了 Uni T 那边，所以呢面面的那边粉丝群可能比较多，还要加上零一，然后他们那边就可能会粉丝比较多，人比较多，粉丝买那个见面会的。但我们见面会真的是很精彩，所以我很想要推荐一下，就是 Uni PP， 因为 T 跟 P 真的太难分了，太难去讲了，所以我们就会加一些字，比如说 P for potato， P for 屁股之类的。我跟品涵好像应该是说，因为我跟品涵都没有像面面那么的活泼一点，但是我比品涵更活泼一点，就是我们都不会到面面那种那么的活泼，所以我们相较来说可能粉丝可能也会希望自己偶像比较活泼一点之类的，所以我们拉粉丝的那个
个程度都不太一样，每个我们三个不太一样，对，所以觉得面面那边应该会比较多人会看他，对，嗯，我以前也会那样子啊，但是慢慢的觉得好像就是经历过很多事情之后，自己的个性多少会有一点改变，就有一点很难跟以前一样，但现在的我也没有不好，我自己觉得我也蛮喜欢现在的自己，就是有时候还是蛮活泼的，嗯，就是不同看面对谁吧，比较熟悉的人都会比较活泼一点，就是比较不熟悉的人会有偶包之类的。Spooky 超强，对，而且我是那种，就是我想做我就做，我不想做就怎么强迫我也不会去做的人，所以如果真的要去委屈自己，让自己。为了更多粉丝，然后让自己很不像我自己，要成为一个很不像我的人的话，我很难做到。对，所以我还是会坚持做自己的这个部分。嗯，对。活成自己真实的样子，嗯，我们很难会做到理想中的自己，但是我想要做真实的自己，嗯。等一下，国叔打他说以前，你我知道你是想说以前这 before， 但是你打钱金钱的钱，哦，有点理解错误这你打的句子，你就是好好笑，但我明白你想说什么，嗯，对，就是格调，没错，我以前也会退让，现在。我好像从来没有退让过，除了第一年以外。对，以前会啦，现在还好。现在就是觉得，就算很现实层面，钱很重要，但是我不会因为钱去卖掉我自己的人格。对 ，Yeah。我现在这样子看起来脸有点圆呢，好圆的脸哦。对啊，哇，太可爱，哇，很可爱耶。没事，肚肚还在，肚肚子还在。我没钱的时候都卖掉我肚子，肚子就是很值钱，够我花一辈子。多少钱你买？买不起。会不会人真的卖肚脐啊？就比如说，就是肚脐握手会，就是1000块可以搓肚脐一次那种，就是卖了肚脐搓，怎么卖就走掉那种。肚脐握手会，好恶吗？
也是好像被非礼，好像被戳肚子。肚脐怎么可能有味道？有味道吗？你要不要听听看我在讲什么？不要，哎，我也不知道我在讲什么。肚脐戳戳会，好哦。肚脐怎么可能有味道？又不是屁股。天桥过你，错把过你，走过山街沟，不能只讲有分手，只剩一卷，能力直升一步。肚脐味，哈？哈？都不洗肚子，所以你们肚子有味道，所以我才奇怪为什么你们肚子有味道，因为我的没有，因为我的很干净，因为我会洗肚子，所以是原因是因为你们没有洗肚子，所以你们肚子有味道。耶、yeah! ！偷臭你们！有人会有千年脑。我肚子怎么可能有味道？只有你觉得刚刚那个画面可以做表情包哦。相信在座各位都可以，都说可以做表情包。我不知道我在讲什么。哎，这首歌很好听哎，就那个小马王，你小马王，你们知道小马王是什么吗？小马王就是那个。This is me. There's nowhere else on earth I'd rather be. Here I am. It's just me and you. Tonight we make our dreams come true. It's a new world. It's a new start. It's alive with the beating of your heart. 我不会唱。It's a new plan. Hello. 没有求证的事，就有无限可能。哎，多奇怪！哎，郑源来找小迪有一个要求哦，就是要买9月24号的 Uni P。粉丝见面会门票，呜呼！谢谢志玲哥带你去流浪。哎呦，看看什么歌。对啊，怎么可能有500块这么的划算的东西？哎，粉丝见面会比那个生日会还要便宜，对不对？要不要来？对啊，500块吹冷气不亏啊，真的，为了冷气付了冷气费也行啊，而且。你不觉得10月的那个生日会很像一种很不知道，我觉得少了一种 feel， 多了一个那种 miniso 的感觉。你们知道 miniso 是什么吗？是
团招是对，有。它又多了一种，山寨感。陈绮贞讲话，这又多了一种，我不知道。这不是我的心目中的样子。虽然不关我的事、啊，我又不是十月生日，但是我也觉得有点可惜。把我收上去。谢谢。哎，我可以把自己收上去。那个 iPhone 的 iOS 16有那个去背功能，你知道吗？调亮一点。我在这里哦，看到吗？十月生日会，谁七夜在哟？哎，那去背功能真的超好用的。信仰的感觉，学生会不能去。哎，你怎么会来我直播间呢 ？Oh my god， hello， 要不要推小迪呀、啊？但我没有换，没有穿制服，至少用制服照，好吧？这样有人，有人提出这个要求，我就找一下我制服照。艾迪说，期待七单泳衣、泳装单哦。我跟你说，如果是一年一单，那就有可能，但应该不会吧。周迪奥，来在那边，不行，不行，我们要很一年超出单，好吗？等一下，我制服照好像没什么制服照。真的是气。那我要穿那个，我要挑那个 Uni Daisy 制服。很白痴心，哇！那我拿 Ruma 的制服收上去会不会不好？我期待泳装单吗？我期待啊，因为泳装很好看呢、啊。对啊，而且不一定要穿泳装，对不对？可以穿一些很可爱的衣服也是可以啊，对吧？但真的阿玛 Super Lucky 刚刚你们看 Super Lucky 所说的那个，对这个所以必须要考虑好吗？制服在哪里呀、啊、不简单的、啊、那我拿 The Puzzles 的。
的堡垒，童年化做雨水。You can see what you can see. You can be who you wanna be. Reality is hell. 你们可以敲啊，可以敲碗，但敲我的碗没用，因为我无法决策，不能敲我的碗，你要敲对的人哦。有了，找到制服罩了。要找那个，puzzles 的。等一下，过一点点，把原本的那个图。但我颜色有点黑。有啦，许愿生日会显迪奇。然后把整个收所有成员上去。机会可以抽到泳装单啦！而且会有小迪的腰哦，小迪的腰身，小迪的腰就是那种会凹进去的那种。啊，好喜欢，好喜欢！但是其实必须要说的是，现在有些衣服不是有高腰吗？高腰就穿到这里，这里的话是挡住腰的部分。所以呢，基本上会看不到腰型。所以如果你们要看那种真的有腰身的话，那就是要看低腰或者是没那么高腰 的衣服。对，但是低腰的衣服就比较容易看到那个小腹。对，是这样子。哎，肋骨我也无法接受肋骨这个东西，因为肋骨整个凸出来会觉得很有点太瘦了。对，我觉得你们去看那个王尚燕，你们知道她吗？我曾经有直播上面有讲过她的身形，就是我觉得非常漂亮的，你们可以去看看，叫王尚燕，燕是上面一个日，下面一个安的那个燕，对，你们可以去查查看。非常漂亮，哇！但很多高腰的部分都是肋骨，而且我们最近九月生写真，其实也很多肋骨，对，很多肋骨啊！哎，对，我刚刚拿起我的衣服了，我竟然被发现了，对不起。反正，我刚刚讲到腰是不小心就这样拿起衣服，但是。我觉得我对，这是一个很自然的动作。Because of you 这首歌超好听的，那个 Neo 的。那婷丽很喜欢 Neo， 对，她很喜欢。
wake up with a headache. I think I might have slept last night. Put my face in, turn my pillow. Say you're sorry, I will make notes. I will fix my sleep schedule tonight. Ooh, I might, ooh, I'll try. And now I just need to wipe this sleep out of my eyes. Ooh, I know, ooh, I won't. 最近一直也听到卫视，我的心魔。跟你们分享，我其实今天早上去做头发，然后你看到这个头发，这个发色，当我吹掉的时候就变成粉红色了，所以期待四周年跟见面会的时候头发就褪得差不多，那就是粉色啦，很开心。然后这个我必须要跟大家分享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我在那个六单前不是要去做造型吗？然后刚好我们要染头发，但染头发的时间一直听到 Santa 这个东西，一直有人会讲 Santa， 我想说，哎，你们是在叫麻油吗？但是麻油完全没有反应哎。后来发现原来那个发型是叫 Santa， 但他的 Santa 他的 San 是 S E N T E R 这样子 Santa， 所以是不是那个 C N T R 不是歌曲的 Santa， 所以我后来才发现，哎，原来一直在叫发型师哥哥这样子，对。我有变漂亮吗？我想要跟李梦纯联播，要怎么按？谢谢小红包。那个联播 PK 吗？好友。发起邀请。播啦，你吃了什么？我大概三点播，我吃了那个什么沙拉。好啊，你播到五点吗？你播到五点吗？对啊。送你。我刚以为你比出来了，没有比出来。笑死！笑死了。哎、欸，你没有编法？我有啊，一点点，对。怎么可能都没有编法、啊？哎、欸，你这样看我的布丁会很严重吗？反正有点像玉子烧。玉子烧有黑色吗？没有。玉子烧中间有那个紫菜，那个叫什么？海苔紫菜啊、哦，海苔紫菜，海苔妹。哎、欸，不是我今天很好看吗？好看啊，今天很白哎，平常为什么那么黑啊？平常没有化妆，我平常去练习之后，
只有贤弟集会全妆，其他人都素颜。我最近戴口罩，因为我们不是很那个，5.0不是确诊嘛，然后我是很担心、嗯。然后我们这练习的时候，就开始大家都一直戴着口罩，完全没有脱下来，所以我化妆我是化上面，这里你下面没化？对啊，但是会有口红了。对，担心要喝水，脱口罩吓到别人。你是说我会吓到别人吗？我们。大家都画，大家都那么久了，认识那么久了，对，认识那么久了，喵喵喵。你吃什么炸鸡呀？我吃什么那种鸡胸肉沙拉，然后还有一个松饼。啊，松饼，松饼，一个迷你的，超小的那种。你吃好多啊？怎样？肥宅。我吃很多耶，我出来的也很多、哦。爸拿兔子出来交流，星星在外面吗？我星星在家。哎，你兔子在哪？我兔子在这里啊。怎么样？要出来吗？等我，那我还没吃完，还没吃完呢。那你先吃啊。好啊，你先把星星抱上来。Coco 的毛还长不完全呢。它美毛，美毛兔，快差不多了。大部分有吗？大便啦！他很常踩到大便，他最近大便都是那种湿湿的大便、欸。他不是喝太多水了？他是好像吃很多饲料，然后他不吃草，然后水也好像不太爱喝。哎、欸，你知道我真的不能不吃草，我跟你讲，之前我 Coco， 然后有一阵子他的饲料没了，不是草没了，然后。我去买，然后那个草一直不到货，然后他就有一阵子没吃草，他的毛缺一块呢，哈，他的毛直接掉了一块，我超紧张。然后后面他开始吃草之后，毛就长回来了，超屌的，真的、哦。兔子不真的不能不吃草，他们不爱吃啊，怎么办？他不爱吃草吗？星星哎，他现在不喜欢哎、欸，你是不是要换一种草啊？对，我也觉得。哦，要不要交换一包？我买那种。我是买那种超大一包的那种、欸，我也是，我也是，两公斤那种，我是一公斤的，拉稀对啊。哎、欸，那你要去补染吗？头发？我今天补了。你补染了？你去了？对啊，对啊，你看。啊，可是不行耶，我的设计师说这样还太少，很难补染，叫我之后再去。然后他说4周年就跟分泌就算了，就这样吧。哦。那你可以戴一个帽子啊，分泌。你要表演的时候吗？对对对对，没关系啊，我脸漂亮就好，我觉得头发还好。哦，哦，又是颜值的部分。嗯，那个光头嘛，光头，光头妹，我不要。哎、啊，我会不会很恶啊？我在你在吃东西，我在讲星星的大便。不会啊，我对这个一点关系都没有。真的，那就好了，幸好我也是。你要讲你的大便也没关系。我的大便很漂亮。我的大便是粉色的哦。啊、哦，大便有草莓味，很完整的哦。要不要帮我大便买保险？你有病啊！你是不是有病？有病啊！你有病，爱你病。天啊，那你开多久啊？开到几点？我开，不知道哎、欸，看看情况。哦，可能开到5:30或6:00吧。为什么不去一开直播？去，没有，下次我们一起去一开直播。哇！还有什么家具的地方？紫电那什么宜得利？你听过宜得利吗？没有，我们可以去 Costco 或者是 Costco 或者是家乐福哦，然后我们一起直播类，嗯，直播，然后看粉丝之后会多久见到我们这样。对，就是测试粉丝多久到现场。不会、啊，那么多家，不知道哪一家。嗯，哎，这样子我会看到你的留言吗？
不会哦，那就是各自的。我第一次联播哎、欸，你第一次吗？我第一次啊。Lisa， Lisa， 你也是 Lisa， 真的真的假的？对啊，没有，因为你知道很之前不是很多成员都在联播嘛，然后粉丝就会一直让我跟谁联播。然后我就去问姐姐，我说姐姐，我们是可以联播的吗？姐说不行啊，你们不能联播啊。我说真的吗？然后我说哦，好啊好啊。然后他们又过了一阵子，然后我又看到有人在联播，然后粉丝又要我去联播，然后我就再问一次姐姐说，姐姐，可是很多人都在联播啊。她说是吗？不行哎、欸，我们都在联播过。哎、欸，我们没了，没关系啊。陈思雅也在联播哎、欸，陈思雅他已经毕业啦。没有之前啊，之前他还在，真的、哦，因为他队长啊，啊，然后祖祖也很常联播，啊，对，对，可能姐姐没有在看我们直播吧，所以我们现在，死定了，我们今天直播之后姐姐都会看的，哎、欸，不可以，如果只有我们直播然后联播出事，那就是针对我们，大家粉丝都知道哈，对，因为其他也有播，嗯，对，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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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今天大不了毕业啊！对啊，你要为我们当证人，知道吗，各位？好吗？谢谢大家。我们会怀念你们，已经说拜拜了吗？好笑、哦，我快笑死！不至于啊，不至于。有人说，哎，毕竟两位都是曾经点点点。那个怎么说去了？金职。我们平权，我们是那没什么，难兄难弟，难兄难弟，难兄难弟啊！我是难困难的难呢，难兄难弟。没事，那不是什么不风光的历史，就是我觉得平权是一件不错的事情，是一件不对，对，可以让自己有好好冷静的时间、思考的时间，对，但是。就是现在，毕竟它是一个历史，所以就是我们必须要承认它。嗯，没错。哎，前段时间，贤弟其实超级内卷，他跑去运动，然后减肥，然后回来瘦超多，然后我就一直吃。我是双反哎、欸。但是老板就这样跟我讲，啊，贤弟其实跑去运动瘦那么多，你在干嘛？那你在干嘛？休息。对啊，休息，休息。哦，对啊。但是我那时候是因为这样会有停权，会有一个情绪，就是可能会比较忧郁一点，这必须要找一个东西去发射一下。哦，发泄，发射。我这一中文超烂哎、欸，发泄一下，对，就是就跑去运动了，嗯。对啊，但也好像蛮好的，因为就变瘦了，但就有点，对，好累，好喘哦。我看到照片就觉得、哦、好喘哦。但跑步好像没什么用，跑步有，但是要吃很少。嗯，对，我昨天还是没吃巧克力什么的，很疯哎、欸，好辛苦啊、哦。那个巧克力拍吗？巧克力拍那个红色包装那个。嗯，知道。对，我那时候刚开始，你不是很喜欢吃？对，我还有一个，但是我在运动的时候，我就是舍不得吃。然后到我回来的时候，我还没吃，然后放到它过期，我都没吃。对，哇，这个很极致，所以真的很，我跟你讲，田姐忍耐力真的超强。他之前有，他每次只要一减肥，然后他的菜就是那种人家看了我完全不会想吃，就是煮青菜、煮豆腐，就是那种水煮餐，谁做得到啊？变太，我现在变应该太减了。你现在可以吗？我现在那种极端减。假设就是让你一个人上巨蛋，你会那样减吗？巨蛋吗？当然要啊！当然要，不然被拍那种这种照片，不行哎、欸。哎、欸，但是你瘦超多啊，因为那个浪 life 的那个。没有，可是后来又还好，又后来又胖回来了，就是因为一没有运动就会胖回来。哦，好，反而国术的时候很久没有看到贤弟去减肥，哦，好像从来没有看过国术减肥。
减肥关你们事啊，爽不爽减肥。国树真的是很感谢国树的牺牲，谢谢。国树减了，我们再减，叫他天天传体重给你看，有变瘦我们再开始减。对对对对，等你的国树。粉丝都只有一直胖下去。OK 啊 ，OK 啊，麻烦了。但我觉得现在真的是开心比较重要哎。对，嗯嗯，以前是那种减肥，然后压力很大，然后后面导致就复胖更快，那种真的超恐怖。我再也不要那样减了。对对，真的。哎，哎，我这样骂你的粉丝会不会那个？不会，因为我都习惯这样骂我的粉丝。他们应该不会，他们应该很开心。就是啊，你梦纯骂我，好爽哦，这样子。他等下私讯就说：“梦纯，你刚刚那样讲，其实我有点爽。”没有，私讯你就只有一个人，啊，就只有一个。那就好，就是那个，哈哈。因为我这边的粉丝，他们都会就是故意讲一些话，然后让我去骂他们。他们的性质吧。嗯，我的粉丝比较 M，你是你比较 M， 对不对？我对他们不会这样子，我对他们我是 S， 但是我私底下我是这样。哎，我也是啊，我也是。我在团里，然后都被人欺负，然后我在粉丝这边我就欺负粉丝。对对对对，脸有点圆耶，要不要调一下？我吗？你哦？我啊，好了。圆吗？你还好哎，我觉得我头很大。你觉得你头很大？那你这里没有小头能卖？那。我是不是有大头症的？大头症有啊，你有大头症。我大好看吗？好看啊！你今天很像妖精耶，那个滤镜好大啊。哎，我这样眼睛是不是跟你一样大？你把眼睛放过来。哎，我开一百的眼睛跟你一样大。你这个眼睛太大了。怎么变得跟你一样大？大家传出去，我瘦你一百，跟雪妮的原始眼睛一样大。一百，你看，哇，你这是什么啊？这好奇怪，好怪哦！美白，美白，你在什么天堂吗？我是天堂啊，给你直播啊，给你介绍一下天堂。天使星星，我会下地狱，我跟你说，我也会，我找到伙伴，嗯，地狱剑，地狱剑，地狱剑，今天看了太多地狱梗了，这个瘦脸一百，有没有？哎、欸，你看，变好像陈之内，哈哈，你看。陈之内啦、啊，因为我二代那个啊，二代那个画面，哦，怎么突然可以连播了？前几期到我连播了，有事怪他，因为我看到那个祖祖他们有连播，所以我才按的。对啊，对啊，对啊。然后哎，有前车之鉴。对啊，对啊，对啊！前车还是前什么？是车哦，前车，前车之鉴。所以呢，就是学习一下，我以为可以。对啊，对啊，对啊！等一下，姐姐讯息都来。我跟你说，我看不到讯息，因为这是另外一台手机，我手机在。哦，我这是。你怎么在这？哎，赶快、拿开，不然姐姐传讯息就看到。飞航。那我那时候在 IKEA 联播，我上面那个 LINE 就一直跳，好笑啊！他在群组@李梦辰，对对对，现在下播，对，哎、欸，真的是哎、欸，你在群组被 tag 哎、欸，对啊，然后突然超多成员来看我直播，对我也有进去，好像是，等等，哎、欸，
怎么那么多人 ？Hello Hello， 哎，两人香槟，对啊，你还跟我聊天，对不对？对啊，我那时候还没有发现赖的那个讯息，因为就是你在直播的时候，你一直有赖，就觉得很烦，就把它划掉，就不会多看那个内容。嗯、对。很傻，他说北极星说你傻爆，傻爆，傻爆是什么？很傻，傻到爆炸，傻到爆炸，傻吗？傻，傻，是傻吧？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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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亚美，对对对，你这个就很标准啊，为什么？瞎到爆炸，瞎到爆炸，瞎到爆炸，瞎到爆炸！啊，对对对对对！奖励奖励你吃一个这个，喝一个。哈哈哈！谁说的？谁说的？谁说的？啊？谁说的？北极星，北极星，北极星，过来！你让我骂骂你，凭什么？你怎么说我瞎？雪莉姐也跟我一样瞎、啊，你什么意思？哎、欸，北极星很棒哎、欸，北极星他会，就是他留言就是留到那种我很喜欢看到的东西，就是很。那我不喜欢他啊？为什么？为什么？他说我瞎要爆炸，为什么我要喜欢他？那我很喜欢啊。那你喜欢？我不喜欢。这是什么歌？迪奇亚，这名字响亮的回答。那是那个 Coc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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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星星吗？啊，他是说傻啊，傻傻到说傻，傻傻，诗诗，陈思雅的诗诗，傻傻。是呀，傻呀，不是傻傻，对对对，傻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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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天哪，怎么不会啊？好热哦，有没有开冷气啊？我现在门开啊，我好冷哦。你很冷哦？对啊。哎呀，好心寒哦你。没有，我在家不怎么开冷气，因为我比较怕冷。你怕冷哦？对啊，我不太会开冷气。我很怕热哎。啊，因为我可能因为我在家都没有什么动，你在家就比较过动，所以啊，原来我在家都已经过动。那、啊、你在家都怎么动？哈哈哈哈哈！自己动，在家跑来跑去。你家好像没有可以跑的空间啊。哎、欸，我们上次在讲我要去玄离奇家睡，可是他说他家很乱。哎、欸，因为那个柏林跟小晴都有住过家，然后李梦辰在旁边听到就说：“怎么可以住人？怎么可以？”嗯，上次我连玄离奇的床都没上、欸，因为我没洗澡。对对，那时候大家坐地板，地毯，地毯，因为地毯也蛮软的啦。对对对。哎，那就带 Coco 去 ，Coco 在那你的地毯上面大抽个便。对啊，而且还是找大便呢、欸。对，我们跟着他屁股后面捡大便。哎，但我星星也是，我星星也是会在地毯上面大便的。现在不知道怎么。那之前不是有人炫耀说星星都不会在外面大便吗？嗯，对啊，谁啊？他现在怎么会这样子呢？他以前发情期，发情就会乱大便，好像真的会这样子。他发情也发太久了吧？你从这边发了一个月了。对啊，他发很久哎、欸，他最近也在发，他很笨呢、欸。我好饿哦，快点快啊！我吃啦、啊，开冷气啊！开冷气哦！我以为你说快点吃啊！我要开了。今天很热，我说快点吃干嘛？但今天还蛮凉的耶，其实。对，没什么太阳。对啊，但还是很热。哎，你家地震会很有感吗？我家什么地震哦？嗯，好像还好哎。
嗯，我没有你那么高，你好像住蛮高的。嗯，对，五楼以上。对啊，我要快塞哦，学一下吴婉玲。为什么突然快塞？因为我最近其实我蛮有点感冒，我一直觉得我很感冒，就是，但是应该不是那个确诊。不行，我刚才在那边推荐见面会。一直跟大家说一定要来啊，见面会一定要来哦。而且我昨天也有快筛，所以今天应该也是还好。哦，你昨天也有吗？对，我昨天也有。也有，因为对啊，危险，我先筛。嗯。因为公司节都要我们快筛。哎，今天我不知道。我都在镜头里快筛，你为什么要在镜头外快筛？因为要这样。没有，就这样。你是这样哦，我是这样哎，因为我这个比较粗，这个比较粗很难擦。它是硬的，它不是软的，没办法，就是直接。我也都是用硬的，可是我不会擦很深哎。哦。我觉得有沾到就好了。对啊。你们两个确诊，我就不用去啊！你票就这样不要了。你每天都筛哦，你很有钱哦，你快筛很多哎。快筛富翁，然后我现在确诊，然后公司给我发了超多快筛。对啊，没用完。我也是。早安啊，大家。但我只是感冒，我是没有那个发烧什么的，我只是会咳嗽。其实没有咳嗽，就是鼻涕，对鼻涕而已。你刚刚咳了两下，哎，还数哦。还是我是有痰但蛮严重的、欸、对啊对吧蛮严重的那个是那种感冒了因为对啊 我很常就是洗完澡之后在家跑来跑去所以都会着凉而且我还开冷气耶、欸、你男生啊很紧张耶那你昨天塞过了、啊？对啊，今天再塞。明天还要塞吗？坦白还要塞。对啊，对，一直塞哎。我们这几天。对啊，你是不是有病啊？我希望我可以健康。C 吗？是 C 吗？是 C 啊。C 就是没事啊 ，C 不是有事吗 ？C 是没事啊 ，T 才是有事。嗯，我是一线女星，你是不是吓到？有吓到？没有，哎、啊，不好玩哎、欸。太快了啦，还没呀，你再等十分钟啊！对，太快。小站那边装一点都不像，我也觉得我装的不像。你应该不会，你会？对，正常是不会这样。正常是先不说话，然后关直播，直接关直播。对。那么是不是失望？没有，他确诊，对我是坏事，各位。他如果确诊，我要重新排走位，各位。哎，对啊，对啊，很多东西都要重排。如果真的确诊，对啊，虽然我很希望确诊，但是不，虽然我不希望确诊。15分钟哦，好久、哦。哎、欸，你现在是桌垫还是笔垫？笔垫啊。不，你哥给你买的那个吗？对啊。
怎么的？怎么的？哎，你也有哥哥好不好？我有哥哥啊，但是他不会给我买电脑。他买电脑还跟我要钱呢，虽然我也没给。对啊。那想说你跟你哥的感情也很好，其实。是因为我来台北才变好的。我们之前就是，我跟你讲，跟家人不能一直相处太久，就相处太久一定会吵架。所以你让久久见一次面，哇，感情超好。真不错。对啊。那你跟你哥在一起的时候不会很常吵架吗？不会啊，但我会一直弄他，就是可能。那你们差几岁？他比我大两岁左右吧。差不多。对啊。拿袜子。拿袜子塞他，就是回到家袜子塞他，然后丢他，然后拿一些枕头丢他，然后他在打游戏，他喂，很好笑耶。我哥很好玩。我以前他在跟朋友打游戏的时候，我不能说话，不然我的声音会传到他的麦里，然后他就会生气。他会生气哦。现在不会，他以前很容易生气，我以前都不敢跟他打游戏，因为一直被他骂。那你哥大你几岁？两岁？一岁。嗯，会姐姐呢？就生完哥马上有你。我是意外耶，我其实是个意外。你是个意外。我爸原本说拿掉，我要把它拿掉。那个东西破了一个洞。啊？什么东西破了一个洞？什么东西？你在说什么？然后反正我爸跟我叔叔他们就一直说要拿掉。然后就幸好有阿姨。幸好有神。怎么样？让你获得这么漂亮的朋友？不是，是不然你哥会很无聊，没有人可以骂。还有一个姐姐，但你哥不会骂姐姐啊。我们姐姐对我们超凶的，我们姐姐比我们大八岁。那差距很大哎、欸。感觉不会，因为我姐姐比较幼稚。对，这可以很好相处。我们三个很常一起打游戏啊。我们现在那个三个，跟我哥还有我姐一起玩游戏。所以我也是比较幼稚，所以才可以跟你那么好。也是。你是幼稚哦。你很幼稚。我很幼稚。我有人说可以拍你们穿过的丝袜或者是裤袜看一下吗？不用穿跪求。有病态、有钱吗？有钱吗？多少钱？有两万吗？天哪，裤袜佬。过了，没事，健康。真无聊。那个意外。真无聊。你那边的粉丝留的吗？他是你粉丝吗？我不认识的，他是一个奇怪的人吧。Banner。留言再见哦，拜拜。好的，不见了。可是我没有编过人我很喜欢跟二姐聊天。真的、不喜欢但舒服。他不太会回应我的话，他都会自己说自己的话。然后你就会觉得很好笑。很好玩。不觉得社会的饼干就是除了燕麦，其他都很好吃吗？这个吗？是燕麦吗？对，不是燕麦。那我没有吃过燕麦、我喜欢吃那种里面有巧克力的那种，白巧克力，那好好吃。但是我很常会，就是有一些可能外送人不知道，就而且不能选嘛，就随机口味，他就会给燕麦。燕麦的话，我通常都不会吃，因为燕麦很浪费的热量，很浪费热量。对啊，要吃当然要吃那种好吃的啊，对不对？我还会吃的，你不吃就丢掉。也是不会啦，可能就
某天真的很饿才会拿出来看看能不能吃，能吃就吃掉。好饿，这能放吗？可以放两三天吧，冰箱啊。嗯，对啊，国术的香港脚，以前的粉丝啊。国术的香港脚是谁啊？啊，不知道，他是一个二界啊。对对对，他有好像一个人开分身吧，一直开分身。哦，为什么是国术啊？他对国术有意见，他可能对他的脚有兴趣啊。那是 ET 就是一个二界，还是他其实就是国术，只是国术想要当二界。国术想要试试看当二界的感受，所以特意开了一个二界账号。对对对对，不会吧？哦哦哦 ，PK 是什么意思 ？PK 应该是那种看谁的礼物比较多之类的吧？啊，不喜欢这种游戏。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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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送这里，去买升血，我们来 PK 升血。不要 PK 升血啊！只要 PK 到 live 吧。哎，博维在看你直播吗？博维，我不知道今天，我不知道今天在不在，不是开学吗？啊，对啊，开学。人说，人叫我问说，博维比较喜欢小迪还是某某？他比较喜欢品啊，他是推品。他比较喜欢吴婉玲，吴婉玲。为什么吴婉玲？为什么是吴婉玲？哎，吴婉玲意外的，但我觉得其实他是一个很蛮棒的人哎。吴婉玲吗？对啊。哪方面？就是虽然是可能有时候会笨笨，但有时候是蛮有趣，但而且会听别人说会进步的人。对，那等一下我先确认一下，吴婉玲的爸爸在吗？吴婉玲的爸爸跑来我直播间，然后我说你谁啊？真的？对啊，我的天哪！那赶快说一句好话。吴婉玲啊，他不在啊，不在啊。在。那吴婉玲哪会听人说话？每次跟他说了，他都不改。他在你面前吧，可是你说了他才会改吧？我说没用，可能。他可能是想要你注意他之类的。二界有二界有二界二界二界。哎、欸，不会在，不会。那你比较喜欢谁？你在争宠吗？你是不是在争宠？来，我们擦口红。等一下，等一下，停一下，你停一下，我擦个口红，继、okay, 续。那我也补一下，我补一下。OK。哈哈。开个灯，开个灯。开个灯，开。好，等一下，等一下。预备好了，预备好了吗？可以开始了吗？等一下，等一下。OK, okay.。你是放了什么音乐？你那边偷家？我们一起用一个 BGM 啊，没关系啊。好，你开那什么歌啊？你可以放一些可爱一点的那种吗？就是可以。好 ，OK，OK，、okay, okay, 我知道，我知道，知道，我知道，我知道。かっこいいから好きなんじゃない。啊，等一下，我有吗？我有吗？
们在干嘛，我忘记我们在争宠，我们在争宠。他讲一个回眸一笑，怎么可以这样子？这个叫什么？広い宇宙の数ある人たち。那个叫什么？恋爱。哦，这个恋爱选，不会难选，快点。我要来看那个粉丝见面会了。那这段给你，副歌我来。讲什么话、啊、真是、欸、这边要指定我们的九月生写真哦。对，九月生写真是什么去了？是那个工装啊，摩托的，摩托的，对对对，真的很好看、欸、各位。对啊，我这是我很难得跟贤迪西排在一起。 对啊，大家多多支持。而且我给你拍了一个限动，但是我发现往上下巴刷就没发了。对，我那时候有拍限动，但是我也觉得还好，没有很好看，所以我就没有发。应该发的，看，好中了，等一下有点中了。我来看，哎、欸，这是什么、啊？挑爱点，我挑爱点，我在那边扭，那欢迎室集合了，两位显迪奇都怪你，我怎么了？我投降。哦，我的位置掉地板。投降啊！我错了，我写会过书。你要去写会过书了，显迪奇。所以该选什么博伟？多久了？对啊，对啊，对啊，应该不要让博伟选的，应该让流浪人选，因为刚好是流浪人只推我们两个啊。对耶，真的耶。对啊，应该是让流浪人，不会那么推那么多人，应该不应该让他选？来，重新开战，重新开战。我字蛮好看。好像原在臭你回过书的字写得很丑啊，你梦啊，因为我没有认真写啊。好厉害。哎，干嘛，我认真写的字真的很好看，好不好？失控
我看一下，我们还好吧？我们潜意识有点失控，我在努力，我在努力这样子。啊，我找一首 BGM， 我们再 PK 一次，我们再 PK 一次，这次是流浪人啊！真的，嗯，再一次、哦，它不好听吗？没听过。哦，这首很红哎，你是不铁的。先侧过去，假装不经意，然后回眸的时候就是先不必一边拨头发，然后一边转过来，然后看到他了，很开心。哦，然后侧头发，这有点步骤，来试一遍，侧头，然后回来，然后先看他一眼，然后再笑，然后再歪头，会憋不住。来试，来准备，三一个，看到微笑，歪头，来这边。100分！那你教我一个，那一个就是这样子，嗯，然后嘞，好，那这样子，对，是这样吗？你是先是，你怎么在这？嗨，这样，是不是好像小迪做比较好？哦，对啊，小迪做比较好，你去他那边，不要再让我看到你。哎，你粉丝喜欢这种取向的，被骂型。是啊，没有，他们比较喜欢取笑我。我知道，为了获得我的关注，他们也是费了不少心思。真的、哦。嗯，那这辛苦了。对啊，辛苦了。骂我！哎，那我看这个，对，然后你要，对，然后你的手不能被拍到，你要这样，不能拍到，对，不能就是不能看到自己的手在摸，你要这样子，有点近，对，然后就是，对，快点让我看。哎，那个好好笑，你看到你看到你的手机，很有哎，你很常这样玩吗？假装被摸头，还有这个，这什么意思？神之扭动。是那种，就是你知道男生通常比女生高嘛，所以呢镜头呢要长这样。啊，我懂。然后呢就这样，然后就看着镜头呢就，我下去。再高一点，再高一点，再高一点，这样。对，然后这样，然后再看镜头。真的太可爱呀，好像真的好看你的感觉。欸，你很会用那种模仿视角欸。对啊，因为我喜欢这种，我觉得这种很可爱欸。你就是喜欢那种少女漫画，甜甜的恋爱那种。对，我很常看少女漫画。幼稚。那我是少女。那我是熟女吗？你是老妹。OK。老妹。好欸，对，我们等一下，我们都忘记叫他选，就哥来选吧。来选吧。来吧，不要忘记你的初心，不要忘记你的新欢。
先睡了。他不见，他不说话。今天我选某某，维娜，维娜，维娜。没关系，我有博伟。哎，博伟又没选你这边，博伟选的是小秋。年轻的身体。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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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算了，我们坐计程车。那我们坐别人的车就好了。没人载，一定会有别人想载我们的吧？我们有驾照吗？你好烦啊！我觉得我很烦。会议室发出第二则通知，然后小迪妈妈明天来办公室。好爽啊，好爽啊，四周年还给我办公室见，还不要好，我先忙，不好意思，四周年后再见。一直在调戏，调戏的人不是我哦，你各位要看清楚调戏的是谁哦。你要看清那金发的那个啦，真的是。什么金发？金发你呀、啊。好的。金发那个啊，那个老妹。我看起来你老哎、欸，其实三岁。对啊，我知道，但是你喜欢叫我老妹。对啊，因为我们很熟啊。代表你是。好啦，你最可爱了，好不好？我有车，流浪人说他有车。你的副驾驶可以坐两个人吗？怎么可能？我跟前提是都一定要坐副驾驶的人了，我们不能坐后座。我在一个屁股，我在一个位置。对啊，我也一个屁股，我们两个人就是两个屁股。你有两个屁股，那我们三个屁股。我刚考到了，恭喜自己哦，恭喜！你们两个坐后面吧，不能坐后座。我副驾驶要坐流浪人老婆、哦、啊啊对，然后我们两个中间应该坐流浪人的儿子。我是女儿。救命啊！坐两人要大车，什么意思？坐两人就大车？我不会。今天的直播会有那个吗？有那个留档吗？有那个留档吗？干，你希望你是希望留还是不希望留？我现在就是觉得有些东西是可以剪一下，就是。我建议全留，各位，我今天的直播我建议全留。然后每次来看看会有什么样的化学效应。如果全流的话，全流的话应该就是那种，我也不知道，虽然没差，可能就是我们两个就会变成那种公司的那种危险 CP， 然后我们两个都要去公司直播，以后都要跑公司才直播。不要，不要。你是不是准备要下播了？我没有啊，我还有六分钟。对啊，五点。嗯。哎、欸，我跟你播到下播哇，好荣幸啊！第一次连播就这样。哎、欸，你播一个小时哦，一个半。没有没有没有，你下播我继续播哦。其他人都连播多少次？其他人连播，那以后我们都连播啊，多爽！那都不用想话题啦。对啊，那没有那我们可以一起直播，我们一起直播玩糖豆人。哎，对，好想、哦。对啊，要不要？我之前直播有时候玩游戏，你知道吗？就是把那个画面对着电脑，然后在旁边放一个镜子，然后镜子照着你的脸。哎，那这样，然后就会名字。嗯，看到名字啊。
是没错啦，但是游戏的名字，它游戏内不是加不了吗？糖豆人，它是，但是要然后是打名字才能确认，就是要不要加你好友之类的。啊，反正我们也没有糖豆人，我们糖豆人的好友好像就只有柏林，还有谁？应该就这样了吧？对啊，我们没有别人啊。但是我们要。就是加，但糖豆人的名字是加不了，好像要透过 ID 之类的去加。然后 Steam 也是啊， Steam 看了看名字也加不了，要透过那个好友码。嗯，那我们下次联播就玩糖豆人吧。好啊，是可以啊。我很担心哦，我现在先检查一下我的 LINE。那。没事啊。那你怎么没人会看我们直播啊？你想太多了吧？没有人贴我们。不是说粉丝会看，我说姐姐，你要最近那么忙，哪有时间看？对，他们很忙哎、欸，真的哎、欸。对啊。还有见面会。嗯。对啊。是。对啊。镜头拿远一点 ，ID 没有那么容易看清楚，浪的解析度比较没那么好哦。啊，可以啊，我觉得看到也没差，反正也是没差，因为我们不可能真的加不了，很特别的那一种。那你就算加了，我们也不会随便同意别人。对啊。哎、欸，这可以三个人联播吗？可以啊，还有谁在播？可以啊，可以吧？我不知道。没有，我想说，如果可以三个，我们叫柏林一起来糖豆人直播，四个啊，可以四个，因为有四个啊、哦，可以四个。哎，那我们找一个谁啊？哎，有人说两个人最多嘞、啊，啊，真的、哦，真的、哦，啊，是哦，啊，以为是 TikTok 可以四人是吗 ？IG 也可以很多人，嗯 ，IG 可以很多人。你有用过这个吗？有用过，哎、欸，真的好用哎、欸！我自己觉得，那是你是买化妆水还是乳液？化妆水。我现在用 ，Gels， 推荐这个 ，Gels， 哦，我知道这个什么金盏花那个，对，金盏花化妆水，这个好用，我已经第二罐了，这第二罐，哇。如果没有这个参加队，我跟你讲，贤妮其实她是最少参加练习的人，好不好？哪有？哪有？之前每次约贤妮，其实她都不知道在干嘛。然后每次柏林都不知道要不要约，因为贤妮其实不一定会来。没有人揪我，揪了你没来。虽然我也拒绝蛮多次，但贤妮其实一定比我更多次。你是什么原因？我是因为要跟我哥玩。我是因为我兔子在就是撒娇，离不开是吧？嗯。哎、欸，我兔子会这样哎、欸，真的，我手放这，它的头会这样子。对对对，我们手放在前面，我放在它鼻子、嘴巴这边，然后它就这样子。它很喜欢别人摸它头。哎、欸、妈，我想看你的酷口哎、欸，可以吗？好啊。那我现在不知道去哪里。我先找他好了，等我一下。三三，三三，再见喂，再见，拜拜，过来，拜拜，三三，三三，拜拜，过来。你看他的毛还没有全部长回来。哎，我的躲起来。他长了一点点。我看，我看。好可爱哦！它就长得这样，好可爱哦！那一只小猪哎、欸，它的皮肤那边、身体那边，对啊，它这边是毛还在长，然后下面长回来，头没有剪过。好可爱、哦！青青是跑走了，是不是？那青青在躲起来了，我去找它。冰箱，冰，冰过来。
的猫。塞进去。抠好大只。对啊，跟星星比的话，一定很大。先飞嘛，他的背怎么样？因为他剃毛，然后他现在背在慢慢长毛。他长得比我想象中慢一点，我以为会更快，然后结果没有。他比较害羞，然后现在把头塞到下面去。太热，对，太热了。那时候真的太热了。小狗的大小。差不多啊，星星以后也会长那么大、啊。来了，哈哈，又拿个盆，他是也剃背毛了。对啊，哎，他也很大只啊，他没有想象中还变得很大只哎、欸。对啊，他有变大哎、欸，但是我感觉比 Coco 还大只啊，是因为毛吧？可能因为毛。对啊，那个盆是用来装它的吗？对啊，因为它不喜欢被抱。啊，Coco也不喜欢被抱，所以我只能把它放腿上。它起来的话，就一直挣扎。哦，哎，好可爱哦！你的那个，它的头好炸了，就开始跑了。变小很多有吗？我感觉还好。我应该也要这样拿一盆装它，不然它一直乱跑。对对，这样比较好拿。你会亲它吗？我很常亲它哎。会啊，亲它的鼻子。靠起来。啊啊啊！哦，它不喜欢了。嗯，它只要没叫，都还是安全。哦。要不要交配啊？啊，什么部位？超多，谢谢。你不是在发情吗？有啊，他在发。真的没有吧？欸，不然你现在量他几公分？我再量他。真的发给成员。我感觉如果我们带去公司，应该会有很多人想要。如果小兔子的，对，因为上次就是林佳颖带一只小猫，他朋友他爸爸朋友生的，然后超多人要。哦，真的很小很可爱耶！你有看到吗？那天你在吗？昨天你在吗？好像不在。对啊，昨天带好可爱，小猫咪只有这样，真的只有这样，好小猫，超可爱。我看，我给你摸拍它。豹子小时候也是这么小哎、欸。对啊。慢慢就长大了。好小哦。那它一只西里采集的手，超可爱的。因为它想要找奶，它想喝奶。对对对对对，我也有被它吸，那感觉好舒服。东狗，东狗，他在吃什么？他这样也太好笑了吧！好可爱、啊，他吃光，他鼻子会一直收缩，哎，对啊。好可爱啊！哎，让我下喽。哎，对呀，时间到了。拜拜，去吧去吧，拜拜拜拜，星星 Coco 跟他说拜拜。哎、欸，他们两个还没有见过面。对啊，拜拜 Coco， 拜拜拜拜，拜拜拜拜。谢谢伯爵的子布的守护灵。
很开心，我第一次联播哎，很好玩呢，很有玩。但是我跟李梦放在一起，就是有点那个化学作用会很火花会很大，对。所以希望大家今天会看得开心，没有当掉。今天的网路很好，对啊，博伟很赚哎，很赚哎，比想象中安全很多。对，其实我也觉得偏安全，但是会有一些比较综艺的成分。对，但是大家需要知道的是，那是效果。有时候其实是知道啊，什么该讲，什么不该讲，但是还是会很就是想要，就是有趣。谢谢我们联播，因为我们刚好今天一起开，就是同一个时间里面开。对，本来很担心，我发现国书已经是从一个很就是好像一个长辈的角色去看偶像，就也不是说看偶像，是看自己推的人吧，就是你不只是会因为他们开心欢乐什么的，你还会就是担心，还有很觉得很欣慰之类的。所以我觉得哇，国师是有点不一样咯，我觉得长大不一样咯。而且国师本来就比我大，年纪比较比我大，所以会比较成熟一点点。对，博维赚烂，但是我也很担心其他人会不会难过。但我们就是刚好乌诺讲到这个，我们就是开始正在争宠一波，国霸，国硕现在是国霸了，天哪！谢谢 L 的挚友宝宝，博维不难过，其他人都不难过，对，看得很开心，就是真的，我跟李梦的化学作用会比较大了，嗯嗯。博威以后去哪一台都会被争宠。博威难道博威是那个传说中的大魔王？很好玩欸，大家也可以多支持我的好朋友李梦辰，因为李梦辰就是对我来说，她是一个很会跳舞。表演也很好看，也很漂亮，很甜的一个女生，就是她笑起来就很甜，所以我觉得大家都会喜欢，嗯嗯，就是可以推广一下我的好朋友这样子，对，毕竟国书对我们来说是如师如父一样存在，国霸。我们大家都知道，波威的神推是品涵，所以我们都会，就是我们会尊重，对，我们会尊重，对。其实我觉得他应该没有很低低啊，还好，真的，嗯，就是对品涵是真爱，但是偶尔来一点刺激感，啊，每个人都需要一些新鲜的事物。但是重要是会恢复那个回归初心，这样就对了。嗯嗯，对，初心，大家都知道国师是神推小弟，但没有人尊重我，哭，笑死，国师哭，国师真的是一直来都没变，就会加推啦，但是一直来都没有变。对，我很感谢这个部分。嗯，当然还有。像五一啊，还有很多，其实周也是一直以来都很支持我的，所以就很感谢大家。嗯，还有李猫头，而且还有李猫头也是非常的支持。嗯，像 Oscar 也很专一，这真的其实专一这个事情很难做得到，但我也不会介意大家加推。对，毕竟就是看偶像嘛，多少会有很多喜欢的偶像嘛，对，所以真的
不用强迫自己单推什么的，但是如果你们要神推要单推，我也是很乐意的，我会接受这个东西。但是如果想加推，也不用介意我的想法，好吗？对，初心不变，初心不变。嗯，喜欢可以很多个，但你爱的就只有一个。就像博维跟博维对平安的爱，就是一个很不变的东西，这是一个初心。嗯嗯，浩一也是，浩一，你也是好不好？但你看奥斯卡说，爱的就只有一个啊。杰森也很棒啊，杰森啊，这虽然我可能有一些人没有讲到名字，但其实大家都是很棒的人，我都会蛮了解大家。爱心女侠，我是那个爱心喷射机。我刚刚说想说发泄，我讲了发射，真的是很好笑。我中文最近有点还行啊。嗯，好，那我先念一下排名。大家如果有兴趣，等一下可以去看某某直播，因为他会继续播，好像是。像契儿也是，一直以来都很支持我。其实我真的会大概问一下，哎，是什么让你们那么喜欢我，那么的支持我，而且不会变？我这握手会我都会很常问，而且我也很爱听大家的故事。对，所以真的很感谢大家。嗯，对，我觉得已经是。我觉得所有的东西已经是最好的了，嗯，这很谢谢大家。这是上天给你的路，你不用担心，因为他上天已经安排最好的路给你们。每一个事情，每一个你遇到的人都会让你学习到很多不一样的一些道理，还有一些成长的成长记忆。对，所以虽然你看一些事情，你会觉得啊，好衰。怎么那么不幸运什么的，但不用担心，因为这些事情都会让你学习到非常多的一些道理。对，像我其实我最近也真的是还蛮衰的，但是呢我还是会觉得我衰没关系，因为我衰我会学习到一些东西。对，看得很开。对，我看了很多事情，也看开了的事情，所以眼睛可能会这样子分开看啊，看开。对，所以呢希望大家可以多支持我们的成员，还有圣迪奇，不管怎么样都很感谢大家。嗯，先念一下排名，念一下排名，然后我就下咯。第二十名是 Jerry， 第十九名是郑源，十八名是浩一，十七名是红衣哥，十六名是傣琳，十五名是点恒，十四名是小光，十三名是玉安，十二名是昌昌，十一名是勇哥，第十名是 Uranus， 第九名是光泰，第八名是鱼，第七名是各位包，第六名是博君，第五名是优犬，第四名是志玲哥，第三名是企鹅，第二名是 Joe， 第一名是瑞艾迪。然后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买9月24号 AKB48 Team TP Unit P 的见面会，因为我们会有很精彩的演出。而且如果你是喜欢全体成员的话，也可以参加9月25号的我们的四周年演唱会。当然其实9月24号也有 Unity 的粉丝见面会的门票可以买，那如果大家有兴趣就可以去买看哦。那我是 P 的 P Potato UnityPotato， 当然我们团名不是 Potato 啊，但是我们会这样子去叫它，比较好去分辨，Unit 这样子。那有兴趣的话就可以买看，见面会的门票，一定会物超所值。博维今天要买哦，500块 ，Unit P 啊，你会来对不对？因为有品涵，有了，初心在，你也会在，耶、yeah! ！那真的很会非常好看，非常的精彩。那大家开心，我们也开心，好不好？嗯，团色团吉祥物团什么的，我们其实很多东西都还没决定。那
应该见面会可能会有一些资讯吧，对，大家记得要来哦。嗯，刚买好回来看到联播觉得太值，是不是因为联播让你买了？感谢感谢，谢谢大家喜欢，多多支持我们，开心最重要，没错。嗯，那我们就下次见咯。那我尽量多发限动，就是提高我的存在感。其实这是跟大家说，贤妻还生存呢，生存呢还在啊，贤妻还在哦，这样子好吗？那我们就礼拜六、礼拜天见。那对我这个礼拜的直播好像都播完了，嗯，如果有什么的就想我的话，我们就见面会见吧，耶、yeah! ，peace out。